地下室里又冷又潮，空气里弥漫着一股洗不掉的霉味和泥土的腥气。孙秀莲只开了一盏15瓦的灯泡，昏黄的光线被角落的黑暗大口大口地吞噬着，只能勉强照亮她脚下那一片突兀的水泥地。那块地的颜色比周围的要新，像是后来才补上的一块丑陋的疤。万籁俱寂，只有墙角的水管偶尔发出一声无奈的呻吟。他死死地攥着手里的铁锤，冰凉的金属硌得他手心生疼，可他感觉不到，所有的感官都凝聚在了耳朵上。刮擦声又来了，像是有人用指甲在那块水泥地的另一面不急不缓的一遍又一遍地刮着，撕拉撕拉，声音不大，却像一把钝刀，一下下割着孙秀莲早已脆弱不堪的神经。他在这里站了快半个小时，汗水浸湿了后背的衣裳，冷风一吹，像有无数只冰冷的手在抚摸他的脊梁。谁？他听见自己的声音在发抖，空旷的地下室里甚至有了回音。到底是什么东西？声音落下，那恼人的刮擦声竟然真的停了，死一样的寂静。孙秀莲的心提到了嗓子眼，她甚至能听到自己血液冲刷耳膜的轰鸣。时间仿佛凝固了，就在她以为一切只是自己幻觉的时候，水泥地下传来一声沉闷而清晰的咚。这一切都要从孙秀念决定买下这套房子说起。井川市的盛夏总像被扣进了一口烧得滚烫的大锅，空气闷热潮湿，连呼吸都带着粘稠的质感，白昼漫长的令人疲惫，仿佛所有精力都被这无休止的暑气榨干了。那天傍晚，孙秀莲刚从超市结束一天的工作，骑着那辆老旧的几乎每个零件都在呻吟的28自行车，慢悠悠地拐进家属区。车铃早就不响了，链条哗啦作响，像是随时会散架。他费力地把车子推进昏暗的楼道，还没掏出钥匙，就听见屋里传来轻快的笑声。门一开，暖黄的灯光倾泻而出。儿子孙杨和女友小文正并肩坐在客厅沙发上，茶几上摆着切好的西瓜，红瓤黑紫，清爽诱人。厨房里传来锅铲翻炒的声音。丈夫赵卫东系着一条洗得发白的围裙，端着一盘金黄的土豆丝走出来，脸上堆满笑意。回来了，正好，饭刚做好，就差你了。孙秀莲赶紧换鞋进门，笑着招呼：“哎呦，小文也在呢，坐坐，别拘束。”她目光落在女孩身上，眉眼清秀，举止乖巧，越看心里越熨帖。餐桌上热气腾腾，气氛融洽得近乎完美。赵卫东不停地给小文夹菜，语气亲热得像是自家闺女。工作顺心吗？领导苛刻不？可别太拼，累坏了身子可不行。挺好的，叔叔，大家都很照顾我。小文低着头，声音轻柔，脸颊微微泛红。孙秀莲看着儿子时不时给小文舀汤，动作小心翼翼，生怕哪里怠慢了他，心里既欣慰又有些忍俊不禁。这孩子恋爱谈的真是上了心。几杯酒下肚，屋里的温度似乎又升高了几分。小文的脸颊染上一层薄薄的红晕，他放下筷子，深吸一口气，像是终于鼓足了勇气。叔叔阿姨，有件事我想跟你们商量一下。孙秀莲心头一紧，筷子微微一顿，来了。他知道重头戏到了，他温和地笑了笑，说吧，孩子，咱们一家人有什么话不能当面讲？小文垂着眼，手指轻轻绞着衣角。我爸妈的意思是，我和孙杨认识也有1年多了，双方也都见过了，年纪也不小了，能不能先把婚事定下来？
话音刚落，赵卫东脸上的笑容瞬间炸开，眼角的皱纹都舒展开来。哎呀，这可是大喜事啊！我们这边一点问题没有，随时都可以办。孙秀莲也跟着点头附和，嘴上说着好，好，可脑子里已经开始飞速计算起来，彩礼、婚礼、酒席、宾客名单。紧接着，小文咬了咬唇，声音更轻了些。还有就是房子的事。我爸妈觉得结婚总得有个自己的家，不用多大，2室1厅就行，不然我心里总觉得没底。这句话像是一盆冷水，猝不及防地泼了下来。原本热闹的饭桌一下子安静了，赵卫东脸上的笑容凝固在嘴角，手还停在半空，酒杯悬着，一滴酒沿着杯壁缓缓滑落。孙秀莲的心一点点往下沉，仿佛坠入了深井。房子这2个字像一座无形的大山，压在井川市每一个普通家庭的头顶，沉重的让人喘不过气。孙杨的脸色也不太自然，他轻轻碰了碰小文的手臂，低声说：“这事咱们再想想，不急。”“怎么不急？”小文抬起头，眼眶微红。“这不是我一个人的要求，是我爸妈为我考虑了一辈子。他们把我养这么大，就想看到我嫁得安稳，有个遮风挡雨的地方。这要求过分吗？”孙秀莲连忙接过话头，语气温和，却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小文说得对，这是应该的。我们做长辈的，虽然没什么本事，攒下的钱也不多，但为了你们的将来，哪怕砸锅卖铁，也一定给你们安个家。”送走小文后，屋里的空气像是凝固了。孙杨沉默地瘫坐在沙发上，头埋得很低，肩膀微微塌陷。赵卫东重重地坐进椅子里，点了一支烟，狠狠吸了一口，烟雾缭绕中，他的声音沙哑而疲惫。2室1厅，现在井川哪个小区不是150-160往上走？首付至少得70-80万，咱们家存款你不清楚？工资加起来不到1万，房租水电吃喝拉撒，一年能存下几万块。就算把我和你妈卖了，也凑不够啊。孙秀莲没吭声，只是默默地收拾碗筷，瓷盘碰撞的声音在寂静的屋子里格外清晰。“爸，要不……”孙杨突然开口，声音低得几乎听不见，“要不就算了吧。”“胡说八道！”孙秀莲猛地把抹布摔在桌上，清脆的响声惊得父子俩同时抬头。他眼眶发红，死死盯着儿子。小文这样的姑娘，打着灯笼都难找。错过了她，你这辈子还能遇上第2个吗？房子的事轮不到你操心，我来想办法。那一夜，孙秀莲睁着眼躺在床上，耳边是丈夫均匀而沉重的呼吸声，可她的脑子却像被无数根线缠住，反复拉扯家里的存款、房贷利率、房价走势、亲戚人情，一个个数字在黑暗中翻腾。这些年，她和丈夫省吃俭用，衣服穿到末边才换，买菜专挑打折时段，银行卡里的余额翻来覆去的算，也不过30多万。这点钱在井川的楼市面前，连个浪花都溅不起来。她翻了个身，眼泪无声地滑进枕头，浸湿了一片。第2天上班，她魂不守舍，理货时差点打翻一整排罐头，还是同事眼疾手快扶住。午休时，那位平日爱聊天的姐妹凑过来，神秘兮兮地压低声音：“秀莲姐，看你这几天心事重重的，是不是为儿子婚事发愁？”“哎，可不是。”她叹了口气，声音里满是无力。“我给你支个招，同事眨眨眼，去看看法拍房吧。”
价格比市场价低一大截，运气好能捡个漏，不少人就这么上车的。法拍房，孙秀莲心头一震，这个词他听过，印象里总和债务、查封、纠纷挂钩，听起来复杂又危险。可此刻，他却像一道微弱的光，刺破了他心中的阴霾。对啊，法院公开拍卖的房子，房主断供被银行收走的信息都能查到，透明得很。你回去上网看看，说不定就有合适的。同事的一句话，像一颗种子，悄然落入他干涸的心田，迅速生根发芽。从那天起，孙秀莲像是变了个人，孙秀莲的生活节奏彻底变了。白天在超市货架间来回穿梭，他的心思却早已飞到了手机屏幕上。晚上一进家门，连饭都顾不上好好吃，就抱着手机窝在沙发上，一页页翻看法拍房的信息，连最爱看的家庭剧都失去了吸引力。赵卫东看在眼里，忍不住摇头叹气：“你这是图个啥？那种房子水深得很，官司、债务，住着不走的老赖，哪一样咱们扛得住？别到时候钱扔进去了，房子没拿到，还惹一身麻烦。你不懂就别瞎拦着。”孙秀莲头也不抬，手指在屏幕上滑得飞快。我问过中介了，只要产权清晰，法院清场过的，跟买普通商品房没两样，关键是能省下小半百万呢。真有这么划算的事，轮得到你一个普通人？赵卫东冷笑：“天上掉馅饼，砸的从来不是老实人。正因为别人不敢碰，才轮得到我。”孙秀莲终于抬眼，目光灼灼：“这叫信息差，懂吗？别人怕，我不怕。只要能给儿子安个家，冒点险算什么？”他的坚持没有白费，终于一套位于红湾小区的房源跳进了他的视线。下月户型，总面积120平，地上一层，地下一层，起拍价竟只要80万。红湾小区虽建于上世纪末，楼体略显陈旧，但位置极佳，靠近地铁口，周边学校、菜场、医院一应俱全。市面上同样面积的房子，动辄160万起，而这一套几乎打了对折，80万，像一道闪电劈进他灰暗的生活。孙秀莲的心跳几乎与屏幕刷新的节奏同步。他翻出家里全部积蓄，32.76万元，一分没动，全拿了出来，又硬着头皮挨个给兄弟姐妹打电话，低声下气地开口借钱。有人犹豫，有人劝他别冒险，但也有人被他的执着打动，东拼西凑，竟也凑到了78万。他没告诉赵卫东，悄悄提交了报名，缴纳了8万保证金。那一刻，他觉得自己像一名孤注一掷的赌徒，把全部身家压在了一张看不见的牌上。拍卖当天，他坐在沙发上，手心全是汗，手机屏幕都不敢眨一下。当系统显示竞拍成功的那一刻，他整个人像是被抽空了力气，又像是被注入了新的生命。他颤抖着签完电子确认书，盯着那几页法律文件，指尖都在发麻。回家的路上，阳光洒在柏油路上，连空气都像是镀了层金。他第一次觉得井川的天蓝得那么干净。晚饭时，他把打印好的房产确认书往桌上一放，发出清脆的响声。这是啥？赵卫东正喝着稀粥，被吓了一跳。房子的事办妥了。孙秀莲扬起下巴，眼神里带着久违的骄傲，像一个凯旋的将军。赵卫东和孙杨凑过去一看，顿时愣住。红湾小区80万，你哪来的钱？赵卫东声音陡然拔高，像是被人踩了尾巴。借的，凑的。
孙秀莲语气平静，亲戚那边借了点，以后咱们省着点过，慢慢还就是了。你疯了！赵卫东猛地站起身，手指几乎戳到他脸上。这么大件事，你连商量都不跟我们商量？法拍房你知道多复杂吗？万一房子里住着人赖着不走，咱们拿什么赶？我查过了，法院已经清场，原房主欠了一屁股债，早就跑路了，房子是空的。孙秀莲挺直腰背，毫不退让。孙杨也怯生生地开口：“妈，是不是太急了？万一有啥问题？”看着丈夫的怒火和儿子的担忧，孙秀莲心里那点胜利的喜悦瞬间被委屈淹没。我急，我不急谁急？他声音发颤，眼眶泛红。赵卫东，你倒是拿个主意啊！你能变出80万来吗？你能给儿子娶上媳妇吗？我不拼，这个家就散了。一顿本该庆祝的晚饭，最终在争吵和死寂中草草收场。尽管家中气氛僵冷，但手续还得继续。几天后，中介带着他们去办理房屋交接。那是个瘦高个的年轻人，笑起来一口白牙，一口一个孙阿姨，嘴甜得像抹了蜜。孙阿姨，您这可是捡着大便宜了。这地段，这面积，80万拿下，传出去都得让人眼红。红安小区确实老旧，外墙斑驳，墙皮剥落，但楼间距开阔，绿化带里还种着几棵老树，绿意盎然。房子在1楼，带个半封闭的小院子，虽不大，但好歹有个透气的地方。推门进屋，一股陈腐的霉味扑面而来，像是多年无人踏足的密室被突然打开。但屋内格局出乎意料的好，南北通透，阳光穿过玻璃窗洒进来，照亮了每一个角落。孙秀莲心里暗暗点头，脸上却不动声色。赵卫东则满脸戒备，这儿敲敲，那儿摸摸，非说墙角有渗水痕迹。赵叔，老房子嘛，潮气难免，重新刷一遍墙就没事了，小问题。中介笑呵呵地打圆场。一行人最后走向地下室，楼梯狭窄陡峭，仅容一人通过。中介打开灯，一盏昏黄的灯泡摇晃着亮起，勉强照亮了这片幽暗的空间。地下室面积几乎与地上层相当，但空气潮湿的几乎能凝出水来，四壁爬满深褐色的水渍，形状扭曲，像一张张无声呐喊的脸。这也太潮了，根本没法住人。赵卫东皱眉，所以价格才低嘛。中介语气轻松，当个储物间再合适不过了，这么大空间，放点杂物就家具，多宽敞。阿姨您放心，除了潮没别的毛病。他显然不想多待，催着大家赶紧上楼。就在这时，孙秀莲的目光忽然停在角落，地面是深灰色的旧水泥，唯独一块约1米见方的区域，颜色明显浅得多，质地也更平整，那是新近修补过的痕迹，像一块突兀的补丁，安静地躺在阴影里。那块地补过吗？以前出过什么问题？孙秀莲随口问了一句，目光仍停留在那片颜色异常的水泥上。中介愣了一瞬，随即换上一副了然于胸的笑容。哦，那个啊，估计是早年管道漏水，挖开修过又重新填上的。老小区嘛，这种事太常见了，不影响使用。解释得顺理成章，孙秀莲便没再追问。毕竟在景川这座寸土寸金的城市，能用80万拿下一套120平带院子的房子，这点小瑕疵简直不值一提。他的心已经飞远了。楼上装修成婚房，明亮温馨，地下室虽然潮湿，
但通风除湿后放个跑步机，或者让赵卫东当个私人工具间，也未尝不可。日子终于有了盼头，像久旱的土地终于等来了第一场雨。手续办完，钥匙到手，孙秀莲立刻发动全家投入大扫除。赵卫东嘴上还在念叨这房子来路不正，可干起活来毫不含糊，卷起袖子搬家具、清杂物，汗流浃背也不吭一声。孙杨也把小文叫了过来，两个年轻人在屋里穿梭忙碌，擦窗拖地，笑声不断，仿佛已经看到了未来在这里生活的模样。阳光穿过被擦拭的透亮的玻璃，将空气中浮动的尘埃照得闪闪发亮，像撒了一屋子碎金。孙秀莲站在客厅中央，看着眼前热火朝天的景象，连日来的焦虑与委屈仿佛被这光蒸发了，心里暖融融的，像是被温水缓缓灌满。卫东，把那个旧柜子搬下去，放地下室。好嘞。孙杨，那边窗户再擦一遍，要亮堂，有光才有生气。知道了妈，您歇会儿吧，别累着。一家人忙了整整2天，汗水浸透衣衫，灰尘染黑了指尖，可没人喊苦。房子虽旧，却渐渐有了家的温度，墙皮还需翻新，家具也都是些旧物，但属于他们的气息已悄然在这4壁之间生根发芽。搬家那天，他们在楼下小饭馆请了几位亲戚，吃了顿简单的乔迁宴，图个热闹和吉利。夜深人静，一家3口各自躺下，身体疲惫得像是散了架，可心却前所未有的踏实。孙秀莲躺在主卧的床上，听着窗外小区里偶尔传来的脚步声，远处车辆驶过的声响，忽然觉得这才是真正的生活。就在他意识即将沉入梦乡时，一阵异样的动静钻入耳中，极轻极缓，像是从地底深处传来。咚咚咚，他猛地睁开眼，屏住呼吸，侧耳倾听，四周寂静如常，声音消失了，是楼上住户。他喃喃自语，可他们住的是1楼，楼上空置已久，根本没有邻居。他叹了口气，翻了个身，心想大概是连日操劳，神经绷得太紧，出现了幻觉。可第2天夜里，同样的时间，那声音又来了，这次更清晰了些，咚咚咚，节奏稳定，不疾不徐，绝非物品坠落或风摇树枝，倒像是有人在敲，而且声音的源头很低，仿佛来自脚下的地面。地面之下，孙秀莲浑身一凛，睡意全消。他推了推身旁的赵卫东，卫东，醒醒。干啥？赵卫东迷迷糊糊地应着，几点了？你听，有没有什么声音？赵卫东勉强支起耳朵听了半晌，不耐烦地翻身，啥也没有，就你心跳声大。赶紧睡吧，明天还得上班。话音未落，鼾声又起，孙秀莲却再也无法入眠。她睁着眼盯着天花板，耳朵捕捉着每一丝动静，可那声音却像捉迷藏一般，再也不现。难道真是错觉？接下来几天，她变得异常敏感，白天总觉得那敲击声在耳边回荡，可真想细听时，却又无影无踪。家中人来人往，各种响动混杂，他什么也分辨不清。可每到深夜，万籁俱寂，那种被注视、被窥探的感觉便悄然爬上几倍。他试着跟儿子提起，孙杨正戴着耳机打游戏，闻言摘下一边，一脸困惑：“妈，啥声音？我没听见啊，是不是外面马路车多？”见家里人都不以为然，孙秀莲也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压力太大，刚搬新家，情绪紧张，才产生了幻听。为了验证，她特地去超市买了几包强力粘鼠板，
悄悄铺在地下室各个角落。若是老鼠作祟，总该留下痕迹。可3天过去，鼠板干净如初，连一丝爪印都没有。他又怀疑是老化的水管在夜间因水压变化发出异响，可那声音太过沉闷，带着一种难以言喻的规律性，更像是某种撞击。这一晚，他再次被惊醒，声音比以往任何一次都清晰，仿佛就贴着地板响起，咚咚咚，缓慢坚定，像是有人在地下用一块沉重的石头一下一下不紧不慢地敲击着水泥地面。孙秀莲的心跳随着那节奏加速，血液冲上头顶，他再也无法忍受，轻轻披上外衣，赤脚踩在冰凉的地砖上，一步步挪向通往地下室的门。客厅漆黑一片，只有月光透过窗帘缝隙，在地上投下斑驳的影子。那扇门虚掩着，声音正从门缝后转来。他屏住呼吸，将耳朵贴上木门，敲击声瞬间放大，仿佛直接撞进他的颅骨。他甚至能感觉到门板在极其轻微的震动，像是被某种力量从另一侧持续撞击。这一刻，他无比确信不是幻觉，地下室里真的有东西在动。恐惧如冰冷的潮水瞬间淹没胸口，扼住了他的呼吸。他猛地后退，脚下一滑，后背重重撞在墙上，发出砰的一声闷响。屋里的赵卫东被惊醒了。秀莲，大半夜的，你在这儿干嘛？赵卫东被惊醒，打开卧室灯，一眼就看见妻子站在地下室门口，脸色惨白如纸，身体抖得像风中的枯叶。有声音，孙秀莲手指颤抖地指向那扇门，声音几乎是从喉咙里挤出来的。赵卫东皱眉劈走来，语气里满是不解和不耐。又来了？你是不是魔怔了？神经衰弱了吧？说着，他伸手就要去拧门把手。别开！孙秀莲猛地扑上去，一把死死拽住他的胳膊，指甲几乎掐进肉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那沉闷的敲击声咚咚咚骤然停止，门后重归死寂，仿佛刚才的一切从未发生。赵卫东顿住动作，侧耳倾听片刻，什么也没有。他回过头，看着妻子失魂落魄的样子，眼神里混杂着无奈与一丝藏不住的烦躁。你看，啥动静都没有。我说你就是自己吓自己，非要把安静当成闹鬼。我真听见了。孙秀莲急得眼眶通红，声音发颤。就在你出来前，她一直在想，一下一下的，清清楚楚。行了行了，别折腾了，明天还得上班。赵卫东甩开他的手，不耐烦地摆摆手，转身回了卧室，留下他独自站在黑暗的走廊里。孙秀莲僵立原地，一股寒意从脚底直窜上头顶，冻得他牙齿打颤。为什么那声音总是在他独自一人时出现？为什么每次他想证明，他就消失得无影无踪？第二天，他顶着浓重的黑眼圈去超市上班，整个人恍惚得像在梦游。理货时差点把一排洗发水扫到地上，被主管训了几句也浑然不觉。他再也无法将那声音当成偶然的错觉，它像一根毒刺扎进他的神经，日日夜夜搅动着他的安宁。午休时，他鬼使神差地走进小区花园，想找人说说话，哪怕只是听听别人的声音也好。石凳上，几位老太太正围坐着摘菜闲聊，其中就有对门的张大妈，一个出了名的热心肠，也是小区里的百事通。小孙啊，脸色这么差，没睡好？张大妈眼尖，立刻招呼他坐下。
孙秀莲犹豫片刻，还是走了过去，决定旁敲侧击：“张大妈，我想打听个事，就是我家那套房子。以前的户主，您知道点啥吗？”话音刚落，张大妈眼睛一亮，手里的韭菜一扔，凑近压低了嗓音：“哎呦，你可问着了！那老李家的事，说起来可真够邪乎的。”周围几个老太太也立刻围拢过来，七嘴八舌的接话：“那老李啊，不是本地人，听说早年做大生意，阔得流油。”张大妈说的眉飞色舞，结果不知怎么的，前2年突然就栽了，生意黄了，欠了一屁股债，要债的天天堵门。可不是嘛？另一位大妈接道：“半夜都能听见楼道里砸门骂街，还有人拿喇叭喊老李还钱，吓死个人。”后来呢？孙秀莲的心一点点往下沉。后来，张大妈一拍大腿，声音更低了：“人就没了。一夜之间，人间蒸发。老婆孩子早跟他离了，他一个人住这儿。有天债主踹开门，屋里早就搬空了，值钱的啥都没留，就剩些破烂。”孙秀莲呼吸一滞，就这么消失了。可不，张大妈神情变得诡秘，凑到他耳边：“有人说他欠了高利贷，还不上，被人处理了。”他比了个抹脖子的动作，孙秀莲只觉得一股寒气从脊椎窜上后脑。还有人说，张大妈的声音几乎成了耳语：“那老李信邪，找了个什么风水大师，说他家漏财，得镇一镇。他就在家神神叨叨的搞，听说还在地下室弄了啥名堂，说是押运避灾用的。”地下室这3个字像重锤狠狠砸在孙秀莲心上，震得她耳膜嗡嗡作响。她强压住心头的惊涛，声音发紧：“在地下室弄了什么？您知道吗？”“谁清楚啊，神神鬼鬼的。”张大妈摇摇头，反正从那以后，她家就更倒霉了。最后房子被法院查封，拍卖了，这才落到你手里。孙秀莲浑浑噩噩地走回家，张大妈的话非但没让她安心，反而像一块巨石压在胸口，越坠越深。失踪的房主、高利贷、诡异的镇宅传闻，还有那被特意修补过的地下室地面，所有碎片在他脑中拼凑，指向一个让他浑身发冷的可能：那个声音会不会就是从那块新水泥下传来的？这个念头一旦滋生，便如藤蔓般疯狂缠绕，再也无法摆脱。他开始夜夜惊醒，梦里全是那阴暗潮湿的地下室，那块颜色突兀的水泥地，还有水泥之下一双布满血丝的眼睛，死死的、无声地盯着他。他的脸色一天比一天差，眼窝深陷，体重骤降，连走路都显得虚浮无力。赵卫东和孙杨都察觉到了他的异常。“妈，要不咱们去医院看看吧，您这样下去不行。”孙杨忧心忡忡：“看什么病？”赵卫东冷笑一声，语气刻薄：“他不是身子有病，是心里有鬼，整天疑神疑鬼。我看这房子就是不干净，便宜没好货，买回来就没一天安生。”家里原本因新居而起的喜悦早已荡然无存，取而代之的是无休止的争吵与压抑的沉默。孙秀莲感觉自己正被一点点逼向悬崖边缘，理智的弦绷得太紧，几乎要断裂。她清楚地知道，没有人相信她，丈夫觉得她疯了，儿子认为她压力太大，连她自己都开始怀疑是不是这房子带来的重压真的让她精神失常了。可那声音每一次响起，都像一把钝刀在割她的神经。要证明自己没疯，要终结这无休止的折磨，只剩下一个办法：
把那块颜色异常的水泥地彻底挖开。这个念头一旦扎根，便如野草般疯长，成了他唯一的执念，唯一的出路。可当他鼓起勇气，颤抖着把这想法告诉赵卫东时，换来的是一场火山般的爆发。你疯了？挖水泥地？孙秀莲，你是不是脑子烧坏了？赵卫东猛地站起身，眼睛瞪得像铜铃，死死盯着他，仿佛在看一个素不相识的疯子。我没疯。孙秀莲的声音因激动而尖利，那声音就是从下面传来的。我们得看看，必须得看。看什么？好好的房子，你要亲手给他砸个窟窿。这房子是咱们3个人的，不是你一个人的坟。赵卫东咆哮着，我告诉你，门儿都没有。赵卫东，这日子你还想不想过下去？我每天被那个声音折磨得睡不着，你一点感觉都没有吗？孙秀莲的眼泪夺眶而出，你就是闲出来的毛病。要真觉得不对劲，明天我就带你去医院精神科。赵卫东冷笑，你才有病，你根本不在乎这个家。不可理喻。伴随着一声震耳欲聋的摔门声，赵卫东冲了出去，留下孙秀莲一个人瘫坐在冰冷的地板上，浑身发抖。孙杨从房间走出来，看着母亲泪流满面的样子，重重叹了口气，妈，您别跟爸顶着干了，要不咱们先搬出去住一阵，或者把这房子卖了。卖了。孙秀莲猛地抬头，眼神里满是绝望。卖了我们住哪儿？你的婚事怎么办？房子是砸锅卖铁才买下的，你现在说卖就卖？杨洋，连你也不信妈妈吗？孙杨低下头，嘴唇动了动，最终什么也没说。那一刻，孙秀莲的心彻底沉入冰窟，孤独像潮水般将她淹没。丈夫的冷漠，儿子的犹豫，让她觉得自己像被遗弃在荒岛上的囚徒，四周是无边的黑暗，而唯一的出口正被恐惧和误解一寸寸封死。几天后，赵卫东开始上夜班，孙杨也因陪小文常常整晚不归，偌大的房子常常只剩下他一人，而那声音也愈发猖狂。他不再局限于深夜、黄昏、清晨、午后，只要四周稍有安静，他就会悄然响起。起初是沉闷的敲击，后来竟夹杂着令人毛骨悚然的刮擦声，撕拉撕拉，像是有什么东西正用指甲、用骨头在水泥层下一下一下缓慢而执着地向上刨着，想要破土而出。这天夜里，井川市暴雨倾盆，豆大的雨点狂暴地砸在窗户上，噼啪作响，惨白的闪电一道接一道撕裂夜空，将屋内映照得忽明忽暗，如同鬼域。赵卫东已去上夜班，孙杨打来电话说雨太大，今晚不回来了。孙秀莲蜷缩在沙发上，用毯子紧紧裹住自己，电视音量开到最大，试图用喧嚣驱散心底的寒意。突然，客厅的灯闪烁2下，啪地熄灭，停电了。屋内瞬间陷入浓稠的黑暗，只有窗外暴雨的嘶吼和雷声的轰鸣。也就在这一片死寂中，地下室的方向传来一阵前所未有的疯狂的撞击声，扣扣扣扣扣扣，不再是规律的敲击，而是猛烈的、绝望的撞击，仿佛有什么东西被囚禁在地下，正用尽最后一丝力气，疯狂地撞击着那层水泥屏障，想要冲破封印。孙秀莲全身的血液瞬间冻结，长久积压的恐惧、委屈、被至亲误解的愤怒，在这一刻轰然爆发。
他再也无法忍受。像一头被逼入绝境的母兽，他猛地从沙发上弹起，冲进储物间，在杂物堆里翻出一把沉重的鹤嘴锄。他什么都不顾了，理智、后果、家人的反对，统统被抛在脑后。他脑子里只剩下一个念头：挖开它，看看底下到底藏着什么。他一脚踹开地下室的门，借着窗外闪过的电光，踉跄着冲到那块浅灰色的水泥地前，扣扣扣，撞击声就在他脚下，震得地面微微发颤，仿佛地底的囚徒正用头颅撞击着牢笼。啊！孙秀莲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尖叫，双手高高举起鹤嘴锄，用尽全身力气朝着那块水泥地狠狠砸了下去。轰！一声巨响，水泥碎块四溅。奇异的是，就在锄头落下的瞬间，那疯狂的撞击声戛然而止，地下室陷入死一般的寂静，只有他粗重的喘息声在回荡。雨水和冷汗顺着他的额头滑落，流进眼睛，火辣辣的疼。他颤抖着从口袋里掏出手机，打开手电筒，一束惨白的光照向那个被砸开的豁口。豁口不大，黑洞洞的，深不见底。他蹲下身，将手机凑得更近，光束小心翼翼地探入裂缝。就在光束照进地下的那一瞬，孙秀莲脸上的血色唰地褪尽，瞳孔骤然缩成针尖大小，整个人如遭雷击，僵在原地，连呼吸都停滞了。手机光束所及之处，竟是一张惨白的人脸，双眼圆睁，死死地盯着他，嘴唇微张，似有未尽之语。那脸被一层薄薄的泥浆包裹，却仍能看出是个年轻女子的模样，头发凌乱地散在四周，像是被困在此处多年，受尽了折磨。孙秀莲的喉咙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扼住，发不出一点声音。他想逃，双腿却像被钉在了地上，动弹不得。那恐怖的场景在他眼前不断放大，每一个细节都如同一把锋利的刀，割着他脆弱的神经。就在这时，一阵阴冷的风从豁口处吹来，带着腐朽和死亡的气息，吹得他浑身汗毛直立。那风中似乎还夹杂着一丝若有若无的哭声，凄惨哀怨，如泣如诉，仿佛是地下女子的冤魂在向他诉说着无尽的痛苦。不可能！孙秀莲喃喃自语，声音颤抖得几乎听不清。她拼命地摇头，试图说服自己这一切都是幻觉。是这诡异的环境和巨大的恐惧让他产生的错觉。然而，那惨白的脸和哭声却如此真实，真实的让他无法逃避。突然，手机屏幕闪烁两下，熄灭了，四周再次陷入无尽的黑暗。那撞击声似乎又要在他耳边响起，他仿佛能感觉到地下的女子正缓缓伸出冰冷的手向他抓来。啊！孙秀莲终于爆发出一声惊恐的尖叫，她猛地转身，连滚带爬地朝着地下室门口冲去。一路上，她不是撞到杂物，就是被地上的东西绊倒，但她顾不上疼痛，心中只有一个念头：离开这个可怕的地方。当她终于冲出地下室，重重地关上门的那一刻，仿佛将所有的恐惧都暂时关在了里面。他瘫倒在客厅的地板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泪水不受控制地流了下来。不知过了多久，他的情绪稍微稳定了一些。他想起刚才看到的那一幕，心中充满了疑惑和恐惧。那个女子是谁？为什么会被埋在自家的地下室水泥地下？这一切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孙秀莲知道，她不能就这样坐以待毙，她必须弄清楚真相，
哪怕这个真相会让他更加痛苦，他挣扎着站起身，在客厅里来回踱步，思考着该怎么办。突然，他想到了一个人，他的老邻居张大爷。张大爷在这个小区住了几十年，对这里的一切都了如指掌。或许他能知道一些关于这房子的往事。孙秀莲顾不上此时已是深夜，也顾不上外面暴雨倾盆，他披上一件雨衣，拿起一把伞，就冲进了雨中。雨水打在他的脸上，生疼生疼的，但他却浑然不觉。一路上，他深一脚浅一脚地走着，好几次都差点摔倒。当他终于来到张大爷家门口时，已经浑身湿透，狼狈不堪。他用力地敲着门，心中焦急万分。过了一会儿，门缓缓打开了。张大爷穿着睡衣，睡眼惺忪地站在门口，看到是孙秀莲，不禁愣了一下。秀莲啊，这么晚了，又下这么大雨，你怎么来了？张大爷关切地问道。孙秀莲一见到张大爷，泪水再次夺眶而出，他语无伦次地将事情的经过告诉了张大爷，包括那诡异的声音、地下室的发现，以及他心中的恐惧和疑惑。张大爷听完后，脸色变得十分凝重，他沉默了片刻，然后缓缓说道：“秀莲啊，这房子以前确实发生过一些事情。多年前，这里住着一户人家，那家的女儿不知为何突然失踪了，家里人四处寻找都没有找到。后来，这家人就搬走了，房子也一直空着，直到你们买了下来。”孙秀莲听了张大爷的话，心中一阵发凉。他颤抖着问道：“张大爷，您的意思是，那个失踪的女孩就是我在地下室看到的那个？”张大爷叹了口气，说道：“我也不敢确定，但很有可能。这些年也偶尔有人传言说这房子里闹鬼，可能就和那个女孩的失踪有关。”孙秀莲感到一阵绝望，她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一切。她问张大爷：“那我该怎么办？”张大爷，您一定要帮帮我。张大爷想了想，说道：“秀莲啊，我看这事儿不简单，你还是先报警吧，让警察来调查清楚。在警察来之前，你千万不要再去地下室了，免得再发生什么危险。”孙秀莲点了点头，她知道张大爷说的对。她谢过张大爷后，便匆匆回家了。回到家后，他立刻拨打了报警电话，将事情的经过详细地告诉了警察。挂断电话后，孙秀莲坐在沙发上，等待着警察的到来。她的心情依然十分紧张，但比起之前稍微平静了一些。她知道，只有真相大白，她才能摆脱这无尽的恐惧。不一会儿，警察来了，他们仔细地询问了孙秀莲事情的经过，然后前往地下室进行了勘查。经过一番调查，警察在地下室的水泥地下发现了一具年轻女子的遗骸。经鉴定，正是多年前失踪的那个女孩。随着调查的深入，真相逐渐浮出水面。原来，那个女孩是被这房子原来的主人杀害，并埋在了地下室。原来房主为了掩盖罪行，用水泥将女孩的尸体封在了地下。多年来，女孩的冤魂一直无法安息，所以才发出了那些诡异的声音。案件终于告破，凶手也受到了法律的制裁。孙秀莲一家虽然经历了这场恐怖的噩梦，但好在真相大白，他们也终于可以摆脱恐惧，重新开始新的生活。而那座曾经充满恐怖和阴影的房子，也在孙秀莲一家的心中渐渐成为了一段遥远的回忆。